小三喜，你这运气还真是绝了啊！拿了 A 金，遇到豹子，赌命，又能碰上通商牌啊！不愧是三才童子呀！啊！还真是天意啊！哎呀，没办法，这运气来了呀，挡都挡不住。苏三喜，你命里啊就该输掉一切，你媳妇儿啊，就应该送给我。苏三喜，你打我，我认了。你骂我，我受了。你现在在干什么？你在用最慢、最痛的方式凌迟我们，让我们眼睁睁看着自己跟你怎么死。行了，都回家。叔，谁收我的锅？在哪里？你要干什么？要玩什么花样？是打完了再睡，还是睡完了再打？你谁呀？喝的连自己媳妇儿是谁都不知道了。媳妇儿？我1999年，我从名冠全球的世纪赌神，穿越成了同名同姓败家赌鬼的终章，原主赌博输掉所有家产，喝酒，打老婆孩子，废材，纯败家子。这种人死了活该。妈妈，你不要啊！妈妈好不好？甜甜，苏三喜，你演够了吧？别碰他！你有本事你就打死我！只是抬他一下手，他们就怕成这样。三喜，给我出来！老子我来接你老婆。好，我来吧。过来！哎，你男人把你给卖了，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走，跟我回家。苏三喜，我伺候了你这么多年，你就因为赌债输了就把我害了。原主打牌输了2万，因为没有钱还，所以把老婆抵押了出去。哎，宝贝儿，快过来！让老子我先摸摸啊！滚！哎，小屁孩儿，还指望你爹呢？你爹呀，就是软蛋一个。如果我不管他们，他们恐怕真要被逼上街了。
啊！不，苏大姐，你他妈疯了啊！你居然敢打我！是你亲口答应我，把你老婆给我，以我这2万块钱外债的。我告诉你啊，白纸黑字儿，可是写的清清楚楚。怎么，还想抵赖啊？周文斌，我欠你的是钱，要还也是还钱，跟其他人没关系。还？你拿什么还？啊！你滚一边去吧你！要是能把你老婆陪我1个月，些许啊，我还能给你宽限一段时间，或者说，你还想跟我赌啊？哎，反正我倒是不介意这种多玩2把，正好啊，把你这间房子我也给赢过来，这样啊，就能和你的女人在你的房子里。玩儿，可以啊。去把孟老大请过来，让他做个见证。听见了没？这小子居然还想跟我玩，这不是上杆子，拱手想把你的房子送给我呀？少废话，去叫人。苏三喜，你还是人吗？苏三喜，你到现在还想着赌？老婆都输了，难道你要把这房子输？你让甜甜去出桥头和西北风啊！我不会输的。孟闯入这一片所有赌场的幕后老板，威锐义气，讲规矩，他来做见证是最合适的。你确定还要跟他玩？我确定。你还有能赌的东西？哎呀，孟，你管这个烂人干什么？等到时候呀，我先把他媳妇儿送到您家，让您也玩2天。我虽然开赌场，但我的规矩就是，从不碰别人的家人。你们之间的恩怨我不管，今天我只是来给你做个见证。这3000块钱是甜甜的医药费，你要是输了，让甜甜怎么办？呀，宋三喜，有点意思啊，把棺材本都干出来了。行，你说吧，怎么玩？炸金花？好，就玩炸金花。你们3个可以一起，我一个人接着。按规矩来，底注50，牌局开始，一直赌到周文斌或者宋三喜再也拿不出赌注为止。到时恩怨理清，谁坏了规矩，就别怪我孟女人不给情面。苏大姐，你信不信？今天我就让你媳妇跟我走。宋三喜，你看到了吗？在人家眼里，我们就是个笑话。你每一次下注都是把我和甜甜往火坑里推。我的字典里就没有输这个字。周文斌，敢不敢玩大的？行了，你就别装了，你就是个败家的废纸而已，你还能拿出几个子儿啊？呸！
门一。宋三喜，你真是雄才童子，不看都敢压一把。哎，不，是这小子学聪明了，知道看牌必输。不过呀，就你这水平，我倒想看看，待会儿你还能不能沉得住气？宋三喜，别赌了，咱们就只剩这一套房子了，你难道真的要把整个家都输掉吗？就剩下这套破房子，跟败光了有什么区别？继续。喂，小屁孩儿，瞅什么呢？瞅你爹给你挖坟呢！再闷一把。什么烂牌？今天风水不好呀。干，200。没意思。3000。3000。看来孟哥牌不错呀！啊，我不跟了。哼，我也不跟了。三贤，今儿你媳妇儿吃的挺带劲儿啊！等我赢了这把牌，再带她买20个好丝的。好，我跟你3000。先让你尝点甜头，不然这样你怎么输到上头？把房子乖乖抵押出来。先让我赚点。真以为我不清楚，你们3个人想给我抬轿子，图我的房本？宋三喜，收手吧！我求你不是为了我回头，我求你是为了甜甜，给甜甜留一条活路吧！我不想甜甜以后想起父亲的时候只有赌鬼2个字。你手指头一动，几百几千就没了。这些钱够我和甜甜生活半年，你难道真的想看到我们饿死你才甘心吗？在赌局上，想要挣钱，取决的是操盘手。7、8、9，顺。妈的，真他妈会抢，输给这小子了。顺子赢。明明已经赢了还要玩，每次都是这样10赌9输。妈妈，对不起你，当初就不应该把你生出来，让你跟着我们受苦。妈妈，甜甜想要妈妈，甜甜不苦。
我说了，我是不会输的。不会输，只是你这次赢了，然后呢，还完赌债接着赌。宋三喜，你给甜甜的父爱，难道只有赌桌上赢下来的这些带着血腥的钞票吗？不错嘛，宋三喜啊，还学会账。不过下一把你就没这运气了。是吗？行，这小子上钩了。牌桌上都是我的人，下，我要吃的你连骨头渣都不是。门500。宋三喜，挺狂啊！没想到你居然这么迫不及待就想把你媳妇送给我。好，我跟你签。兵哥这把牌肯定厉害。宋三喜，你要完蛋了。看来周文斌已经打算关门了。不过猎物已经进洞，我也差不多该收网了。牌很大吗？好，门1万。哪还有活人？我和甜甜跟这牌桌上的牌有什么区别？哎，哈哈哈哈！你跟1万是吧？我跟你3万。这个是你欠我那笔的，这儿还有1万块钱现金。宋三喜，你敢开我？把妈子去！我这套房子值7万，周文斌，我开你！哈哈哈哈！宋三喜呀，你果然还是一个废物，一点脑子都没有。同花顺，啊！三喜，我承认你的牌确实蛮不错的，但是你不想先看看我的牌吗？包子，宋三喜你完了，包子吃帅的，兵哥牛逼！这是我见过最刺激的一场牌局。哎，这都是我的！哎呦，哎呀！宋三喜，你没有赌注了。完了，全完了！宋三喜，你个爱钱脑的，你怎么不去死啊？为什么要这么对我们？为什么要这么对我们？妈妈，
没了，这才只是刚开始。需让一个人输得一败涂地，你先使其忘形得意。现在鱼已经上钩了。行了，现在这个房子是我的了。哎，你们俩，把他给我轰出去。等等，干什么？想耍赖啊？哎，孟哥可搁这坐着，耍赖的后果你不会不知道吧？不要赖账！峰哥，我记得开始之前你就说过，这场赌局要一直赌到一方没有赌注才能结束，对吧？对。但你还能拿什么赌？周文斌，我要和你赌命。用我的这条命，赌你现在全部能拿出来的筹码，一局定输赢，如何？啊！你要赌命？知道输了的后果吗？我知道。你说什么？不赌了，我不赌了，你走啊！我不需要你救我，你快，你滚啊！爸爸，你不要死，姐姐不怪爸爸，爸爸求求你了。十赌九输，不，是十赌十输。我见过所有输家的底牌，预谋、贪污，这都是我的。和家破人亡。我付出我的一切，只为赢回我的家。这一局过后，我会就此收手，不再上赌庄。哼哼，宋三喜，这局过后，你以为你还能活着？但这个是你自找的，哼，那就怪不得我了啊！宋三喜，知道我最喜欢你娘们什么地方吗？啊？哎呀，我就喜欢她那双勾人的眼睛，哎，看人的时候水汪汪的，又怕，又倔。等今天晚上，我就让她那双眼睛只盯着我一个人。你看不到的。你少他妈废话！死到临头了还不开牌吧？我操，豹子！这你怎么赢？绝杀！我求求你了，他不能死，我的孩子不能没有父亲。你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我都愿意。你都是我的人了，还拿我的东西跟我谈条件，你他妈想什么呢？苏三喜，认命吧，你命里就注定该输掉一切，你的命输定了。
宋三喜，兵哥拿了3条 A， 那可是通杀牌，你开什么都没用。宋三喜，我要是你，我就从窗户上跳下去，不麻烦别人。宋三喜，你这运气还真是绝了啊！拿了 A 金，遇到豹子，赌命，又能碰上通杀牌啊！不愧是三才童子呀！啊！还真是天意啊！哎呀，没办法，这运气来了呀，挡都挡不住。苏三喜，你命里啊就该输掉一切，你媳妇儿就应该送给我。宋三喜，你打我，我认了。你骂我，我受了。你现在在干什么？你在用最慢、最痛的方式凌迟我们，让我们眼睁睁看着自己跟你怎么死。行了，我不要。输？谁说我输了？谁说我输了？不是，宋三喜，你他妈输傻了吧？哎，我那可是3张尖儿，你有什么牌能打得过我？单看牌面，你的通杀牌确实是你。孟哥，我要验牌。兵哥的豹子通吃，你验什么牌？验你自己怎么死的吗？就是，你是知道输掉了命，怕了。哎，孟哥，别跟他胡扯，他就是输不起，想耍赖。孟哥，没问题吧？我这牌啊，那可是……牌堆里只有1张 A， 外面确实有3张。宋三喜，孟哥可是验完牌了啊，你也瞅见了，你还有什么话可说？孟哥，这个牌它可不是我的呀，这个都是对。宋三喜，陷害兵哥！宋三喜，你要不要脸？输不起是不是？在孟哥的局上出老千，真当孟哥看不出来啊？按照规矩，出千止输。现在桌上的赌注都归我。你输了。爸爸赢了吗？赢了。宋三喜，你他妈陷害我！这可是我的钱，你他妈还给我！兵哥，
孟哥，这事不能就这么算了吧？宋三喜他，对呀，我觉得这把应该作废。闭嘴！哎呀，我怎么？怎么？你也想赌命？我坏人，不许你欺负我爸爸！赌局一清，恩怨两断。桌上的归宋三喜，周文斌，以后别让我看见你再出现在任何一家赌场，否则你知道后果。滚！哎，孟哥，我的钱，我的钱！你早就知道自己不会说，你早就知道自己不会说，运气而已。运气这种话是说给小孩子听的。但你有这种技术，可以跟着我干，我不会亏待你。我说过，这局结束以后，我不会再沾赌。这是一条不归路，以后可能会做点生意。宋三喜，你变了。人都是会变的。房子、钱都拿回来了。爹爹，你怎么了？快去医院！孩子的状况我已经了解了，只是有些情况需要跟你们说明。我们目前有2种治疗方案，想要根治的话，价格比较昂贵，但也可以采取保守治疗。爸爸妈妈，甜甜不想看病，甜甜想回家。医生，治疗的话大概得需要多少钱呀？价格不会太低，一般家庭怕是承受不起。医生，请您一定要把孩子治好。至于费用，您放心，我们就算是砸锅卖铁，哪怕是卖房子，也一定会把钱凑出来的。爸爸，甜甜啊，别担心，爸爸在呢。我们家甜甜只需要安心看病就好了。啊，甜甜，你放心，一切都会好起来的。好，我这就去联系专家，3天后来医院办理手续，我来安排手术。喂？什么？让甜甜退学？好，我们马上过来。这事儿我跟刘老师，为什么要让我们家孩子退学？孩子才刚上中班。宋甜甜家长，你们已经拖欠学费2个月了，按规定我们只能劝退。而且有家长反映说，甜甜在学校欺负同学。欺负同学？我家孩子欺负谁了？欺负我们家小浩了？怎么敢做不敢认啊？你女儿昨天把我们家小浩衣服给弄脏了，小年纪不学好，跟他爸一样，手脚不干净。明明是他在欺负我，他骂我和我爸爸。你胡说，甜甜不会这样的。我胡说？你看看你们这一大家子啊，爹是个赌鬼，娘也是个没用的，连学费都交不起，这样的家庭能教出什么好孩子啊？我劝你们2个废物，赶紧把你们家这孩子领走，别再让他带坏我孩子！啊！小三喜，你有病吧你？你敢打我？你个烂赌鬼敢打我？我让我老公揍死你！你爸打我妈妈，我让我爸把你们都抓起来！哎，坐站好，站好，坐站好，不能打人，不能打人。林女士，你也消消气，有话好好说，好好说。
再打我了，周小浩，我把这个钱都给你，你别再骂我爸爸了，好不好？你们也太过分了吧！大人撒泼，孩子跟着学，真当我们家好欺负是不是？拉着我干什么？你看看，孩子都被欺负成什么样了，你就这么眼睁睁的看着吗？交给我，我能解决好。甜甜，告诉爸爸，周小浩像这样欺负你，一共欺负了你多少次？甜甜，不用怕他，有爸爸在，从今天开始，没人能再欺负你了。一共有5次，而且他每次都说要是敢告诉老师和家长，就让全班同学都不理我。怎么，你个软蛋还想动手打我儿子啊？你动他一根手指头试试！嘴巴放干净点，有钱就可以这么侮辱人吗？呀，秀柔，你男人在这儿，你硬气了，那平时在厂子里点头哈腰的劲儿呢？我告诉你们，你们这一家子从老到小都是上不了台面的货色。说完了吗？说完了怎么着？没说完又怎么着啊？宋三喜，你别以为你站这儿不吭声就能唬住我啊！我告诉你，在我眼里，你这老婆孩子连路边的狗都不如。所以，我女儿是能被人随便欺负、勒索零花钱的玩具，是吗？啊，媳妇儿，我说不要跟孩子一般见识，不是因为孩子没有错，而是因为孩子的问题根源都在大人身上。大人没教好，你跟孩子说1000遍、10000遍都没有用。人教人教不会，可是事儿教人一次就够。道理听不懂，但是疼要记一辈子。你干什么啊？我警告你啊！算你。宋三喜，你敢打我！你他妈打谁？宋三喜，4、5。现在记住了吗？苏先生，这不管如何也不能打人呐！不能打人？那我女儿在学校被他3番5次欺负的时候，你们学校在干什么？我们也是严肃教育了周小浩同学。我们也多次联系沟通了。联系沟通，每次我都是最后一个知道的。这就是你们所谓的联系沟通吗？我们也是按流程办事，希望你们能理解。我理解，你们学校有你们学校的规矩、流程、难处，很多时候你们要注意影响。所以呢，既然你们的规矩管不了，那我就按照我的规矩来管。那也不能打人啊！这孩子都在这儿呢。刘老师，你少在这装模作样啊！我告诉你，我老公是周文兵，是你老婆厂子里的保安队长，你完了！还有你这个贱货，等死吧你们！这位家长，这里是学校，不要说脏话。周文兵是吗？
你看他敢来吗？有什么不敢啊？刘老师，像这种交不起学费的穷鬼，让他们赶紧滚出去，不然明天我就举报咱们学校违规教学，私收学生。宋先生，我们也很为难，毕竟你们欠了那么多学费，我们学校也是有规定和压力的。刘老师，我也不让你们为难，孩子的学费欠了多少，我都会补上。补？你拿什么补啊？宋先生，我们也知道你们家庭情况，我们也非常理解你们的困难。如果你们愿意的话，我可以帮助你们去找周边的一些公立幼儿园，那里的学费相对低很多。如果你们能接受的话，这学费也可以有所减免。你们看，三喜，要不咱们还是转学吧？咱们家的情况刚稍微好转一点，这钱还得给甜甜留着看病，甜甜还得做手术呢。学是不可能退的。我女儿不但不退学，从这个学期开始，她还要转到最好的国际班去。宋先生，国际班确实还有一个名额，但是国际班的学费加杂费一个学期要8000块钱，而且这里面也不包含材料费和课外活动，一般家庭负担不起的。8000是吗？刘老师都说了，8000块一学期，连我们家都得掂量掂量。就凭你这一个赌鬼穷光蛋，能出得起这钱啊？有钱啊，真是笑死人了！有钱能拖欠学费2个月啊？有钱你老婆孩子穿得跟个捡破烂似的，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什么德行？刘老师，我说了，学费的事儿不用你操心，这个手续什么时候可以办？宋先生，这个手续随时都能办。您的心情我也理解，但是教育是循序渐进的，量力而行才是最重要。就是这附近的幼儿园，如果孩子够努力，咱们未来也是一样的呀。刘老师，您的好意我心里明白，但是我女儿就是要读最好的学校。最好的？你拿什么给？你这张嘴啊，还是说把你家房子卖了，让你这小东西上学啊？拿什么给？就拿这个。不可能！你宋三喜怎么可能有这么多钱啊？偷的，一定是偷的，不然就是骗的。刘老师，这钱不干净，你可不能收啊！宋先生，这个事儿您再考虑考虑，毕竟您家用钱的地方还有很多。我刚才说的普通学校的那个事儿，哎呀，刘老师啊，你跟他废什么话啊？他就是个烂赌鬼，让他女儿在咱们学校，就是给咱们学校抹黑。不是，再说了，就算是他踩了狗屎运，弄到这些钱，交了这学期，那下个学期呢？下个学期呢？到时候交不起，那岂不是白白浪费别的学生的名额啊？那这对其他孩子公平吗？宋先生，这个学费的确是一个学期一个学期交的，所以之后的钱、未来的费用，你还是需要交的呀。刘老师，我女儿就是要上最好的国际班，至于钱的事情，你不用担心，我宋三喜给得起，也一定会给。但是在办手续之前，我有一个要求，他们两个必须得在这儿为他们欺负我女儿、污蔑我家人的事，向我女儿宋云诚恳道歉。妈，我没有说道歉？凭什么呀？你宋三喜算什么东西让我们道歉啊？就凭你儿子欺负我女儿，就凭你在这儿造谣污蔑我家人，犯错道歉，天经地义，
刘老师，你说呢？你宋三喜，我弟是3环电子厂副厂长，只要他一句话，就能让你老婆赶紧下岗，到时候你们全家喝西北风。三喜，算了，孩子能有学上就可以了，咱们还是不要招惹他了。我们还是需要钱的。哼，知道怕了？我看你是知道要死了。现在你和你家这小东西啊，给我磕头道歉，再把那个钱给我当个医药费。今天我还能当这事没发生过。你这是恶人先告状，我们凭什么要给你们道歉？媳妇儿，你放心，工作没了，我养你，钱的事情交给我就好。但是这个欠，他们必须得到。嘿，你做梦！刘老师，如果你们处理不了，那我只好用我自己的方法。我只能保证不会牵扯到你们学校，仅此。宋先生，您千万别冲动，这件事儿我们一定妥善处理。小浩家长，您冷静一些，孩子犯错，家长带头道歉，这个不过分。宋先生说的这个要求，您就做吧。道歉。小浩家长，难道你真的要等学校来处理吗？这件事儿会给学校带来麻烦的。对不起。大声点儿，听不见。对不起。刘老师，手续的事情就麻烦您了。喂，苏有容，你死哪儿去了？都几点了还不来上班？20分钟内你再不出现，就给老子滚蛋！好，常理让我赶紧回去，不然的话要开除我。家长，你们要是有事儿，你们先走吧，孩子留在幼儿园就行了。放心，我绝对不会让甜甜再受欺负了。谢谢老师，走，我陪你去。都到齐了，好，我说个事，苏有容，你一上午干什么去了？厂长，上午先是周文斌过来找麻烦，后来我女儿生病了，我送她去医院，而且我请过假了。请假？我怎么不知道啊？厂里新规矩，请假必须经我批准，你没上报。那就是旷工啊！以前是以前，现在我李爽在管理这个车间，我说了算。按厂规，旷工半天扣除当日工资啊，还要扣除全年奖金2000块。过来签个字吧。这太狠了！是啊，这半天就要扣年终奖，这可真是新官上任三把火呀！厂长，您不能这样，之前我要给孩子看病，还得交学费呢。哎呀，行了，停吧停吧，如果都像你这样式儿了，那咱们厂还开不开了？李厂长刚刚上任，你这是在挑战厂长权威啊！这李副厂长新官上任，立了新的规矩，这点儿能理解。有容，去签吧。领导的规矩就是规矩，别忤逆了领导的意思。你说什么？你说什么？哈哈，宋三喜，你不是挺硬气的吗？支棱起来啊！怎么，没了孟闯撑腰，现在做成这个逼样了？哎，我记得有容以前不止一次抱怨过厂里机器总是坏的，每次都只有他会修。等机器再坏，我倒要看看
你们怎么办？没事，有，相信我，这只是暂时的。很好。鉴于苏有容同志矿工行为性质恶劣，给厂里造成了极坏的影响和潜在的损失，经厂办研究决定，即日起将苏有容同志的岗位调至门卫岗，负责登记进出人员，基本工资嘛，就按门卫岗发放。门卫，我是技术员，而且我父亲的。技术员，一个连假都不会请，严重耽误生产的技术员吧？我告诉你，厂里那是看你可怜的份上，才让你去干看大门的活，别当我是台门卫好啊。有容，这门卫虽然工资低了点儿，但是胜在轻松啊。去签了吧。来签吧。真以为你们赢了我呢？门卫室可是我的地盘，到时候我有的是办法让你们就范。最后一件事嘛，由于苏有容同志离岗，技术管理负责人这个位子暂时空缺，而我推荐我姐夫周文斌同志暂且代理。谁赞成？谁反对呀？他当技术部的人，他懂技术吗？就是啊，他本身都是保卫科的，这哪有保卫科就管理着技术部门了？行了，我是不懂技术，但我只需要懂得怎么管理你们，就绰绰有余了。李副厂长，不好了，那台 ZQ1983号机器又坏了。你吵什么吵？坏了赶紧去修啊！李厂长，你有所不知，那台机器一直是苏工在维修，除了他以外，我们没人能修得好。去，那你就赶紧让苏有容去修啊！这耽搁了厂里的生产任务，你们谁承担得起这个责任啊？对呀，别磨叽了，去修吧。哎，有容，你是门卫，这修机器可不在你的工作范畴内。哎，你一个外人在这里瞎搅和什么呀？现在是机器坏了，别影响了全厂的生产任务。厂长，要我说呀，那台烂机器早不坏晚不坏，偏偏他苏有容一调岗就坏，肯定是他心存不满，对机器做成手脚。你少血口喷人！那台 ZQ1983老化严重，我是靠着经验勉强维持的。这件事儿，厂里的老师傅们都知道。我不管，苏有容，你就说这个机器能修不能修，能修就赶紧去，别磨叽。怎么回事？刚才有人告诉我说机器坏了，没有人修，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杨厂长是吧？这李副厂长刚上任，就白纸黑字的把苏有容调去了门卫岗，现在机器坏了，又让有容去修，那这个算加班呢，还是算临时调用？工资该怎么算？啊，还有。这要是修好了，
功能在，要是修坏了，责任谁来背呢？要是修坏了，责任谁来背呢？哎，小子，你什么胡搅蛮缠啊？一句话能不能行？让门卫去修机器，这种事情传出去，人家也不会笑话我宋三喜，人家也是笑话这三环厂管理混乱，任人唯亲，把真正懂技术的人逼走。李副厂长，你这刚上任，这么着急冒险啊？你这是污蔑呀！厂长，让有容修可以，但是得立刻恢复他的技术岗位，然后给他涨薪50%，否则这门卫苏有容无权也无责去碰厂里的任何一台机器。这个，这门卫苏有容无权也无责去碰厂里的任何一台机器。厂长，咱们用不着求他，不就是台老机器吗？我看就是苏有容他平时装神弄鬼弄惯，把简单问题复杂，搞得呀好像没他不行似的。哎，工友们。就是这个娘们儿，靠着坑蒙拐骗你们这群老师傅，才在厂里车间混了这么久。机器我看了，根本就不能修。既然他苏有容修不了，那我来吧。这个周文斌同志嘛，这个积极性和担当非常好，那就你去试试，别让某些自以为是的人好好看看，这个厂子不是离了谁他就转不了了。等着吧。好了，搞定了。一点小问题我就微调了一下，不像某些人啊，就想抗着技术唬人。看看，这就是技术。周文斌同学虽然刚接触技术管理，但肯钻研，上手快。大家要好好学习一下这个精神。哎，你去把机器打开，开工，让大家伙也看看。这台机器是不是比原先更加顺利？这不是能修吗？怎么我看着好像越修越严重了？祖国，这还能修吗？就是。核心控制板可能烧了，刚才我能修，但现在我也没办法了。这零部件是进口的，都得提前预定，至少也得2个月。要是请德国工程师的话，费用至少得3万起步。啊，这周工都修不好，那咱们厂里就没有人能他修了。都怪周文斌，非要逞强，这下怎么办？我们都干不了活了。厂长，可咋办呢？不是，那这赖我吗？对，都怪这个苏有容，这台机器都是他在管，肯定是他平时没有维护好，到我这儿恰好就坏了。就是，肯定是他之前在这台机器上动了手脚。贱人！看来我猜的没错，果然开始甩锅了。杨厂长，你看，就他们这种人待在厂里，厂里的效益只会越来越差。这机器
他们修不了，但是我能修，不需要外国人。哎，苏三喜，你赌钱赌的脑子傻了吧？这玩意儿你能修？你咋不说你能上天呢？啊，宋三喜，这种时候说这种话，没问题吧？你确定你能修？你学过击剑？杨厂长，你们现在也别无选择。这2个月时间，工人等不了，这厂里更等不了。不过，让我出手是有条件的。条件？你一个烂赌鬼给这儿谈上条件了，赶紧滚蛋！别耽误我们内部处理问题。就是，你就是一个不学无术的废物，你懂技术吗？什么条件？像他这种不懂技术，把设备都能修坏的人，都能当技术负责人。第一个条件，我要是修好，我来当3环电子厂的副厂长。前述不光是考验技术和人性，还有各种机器构造和逻辑点。还好，我曾经喜欢看各种国内外机械数字的图世界，有时候看看图纸和晦涩的知识，也能平静内心。你别乱说，这是德国精密机器，你连螺丝刀都未必认得全。有肉，你床底下那个旧木箱里的几本德国机械手册，我看过很多遍了。那可是德文，连我都得照着字典，一个单词一个单词的。当时作为世界第一，德语自然也是会的。哎，就你还想当副厂长呢？也不撒泡尿照照你自己是什么德行啊？你配吗你？让他继续说。还有什么条件？第2，让我爱人恢复职位。这第3，要是我能修好，他们2个从3环电子厂滚蛋。他们2个从3环电子厂滚蛋。哎，厂长，你不能信他呀，他就是个败家子儿，这一定是他们俩设计出来的圈套啊！宋三喜不过是姐姐姐夫嘴里那个不学无术的烂酒鬼，连高中都没读。我大学学的可是机械自动啊，这种进口机密技术我都不敢沾，他凭什么敢？别以为自己看了几本破书，就敢碰这几10万的设备，真当这是小孩拆闹钟啊？试试不就知道了。好，今天我就把话放这儿了，大家也都可以做个见证。你今天要是把这台机器给我修好，能让它运转起来，我这个副厂长的位子让给六合防弹。你要是修不好的话，这个苏有容就得卷铺盖走人滚蛋。还要赔偿这台机器的钱。这台机器价值几10万呢，苏工，要不你再劝劝你爱人，这事就算了吧。是啊，这赌得太大了。你说错了2件事情。这第1，这个职位是厂里，可不是你给我。第2，我要是修好了，那证明一件事情，就是你德不配位，被迫滚蛋。而我呢，能者居之。好。哎，厂长，红军，好。好了。不可能，绝对不可能！这绝对是瞎猫碰上了死耗子。这台机器本来就没坏透。哎，对，没错，这个一定是啊，他那个机器吸了一会儿，他自己缓过来了，跟这个宋三喜有毛关系？之前因为周文斌的违规操作，
导致控制板 ZW17模块过载，驱动芯片烧毁。这一点在操作日志上写得明明白白。宋三喜，你就为了装个样子，竟然把安全回路都给短接了，你这是要毁了这台机器啊！就这还是高材生啊？电子维修核心应急方案中的飞线你都不知道，将短路的芯片输出信号跳接到这颗备用芯片的对应引脚上，然后调整设备参数，激活备用通道。你上学的时候这些都没学过吗？就算你修好了，那又怎么样？副厂长那是厂里给定的，你一个外人想翻天不成啊？够了，还想闹到什么时候？翻天？我看是你李爽想翻天。今天不是出了这事儿，我还真不知道，咱们三环电子厂的副厂长竟是任人唯亲，差点让一个不懂装懂的关系户彻底搞毁设备，一个废物。小伙子，你叫什么名字？宋三喜，苏有容的爱人。哦，好，真不错。今天的情况我都知道了。即日起，你就是三环电子厂的副厂长。立马上岗，你恢复岗位。至于你们两个，原咱们副厂长李爽，还有保安队长周文兵，你们为厂里边造成了巨大的损失，影响极其恶劣。我们今天就把你开除。我们今天就把你开除。好，好。厂长，您可千万不要被他们给骗了呀！这肯定是他们合起伙来给我做局的呀！厂长，我干了这么多年，没有功劳那也有苦劳，你可千万不能听这个王八蛋跟你瞎胡说呀！哎，厂长，你也懂技术，这飞线可是只有高级工程师才会的顶级技术啊！这是我们厂里需要的人才啊！就是，你像李爽给周文兵，他们两个什么都不会，就应该把他们踢出去。哎，是啊，咱们三环厂也占我40、50年的心血了，我知道怎么做。所以，他们两个必须清退。宋三喜，你少他妈在这里给老子装正义！你们谁敢动我？今天我要是走出了这个门，我要你们，还有你们这个破厂，别想在这个行业里面混下去！宋三喜，我告诉你啊，光脚的不怕穿鞋的了，你最好想想你自个儿的老婆孩子。哦，是吗？那我倒要看看是这个厂子先倒闭，还是你们两个先遭殃呢？行，小子，你等着吧，这事没完。站住！谁让你们走了？这件事情结束了，但是你们两个克扣工人的工资、奖金，贪污公款，还有私自倒卖工厂的旧设备、物料，这个账可还没算清呢。宋三喜，你欺人太甚啊！账目是财务科的专业会计做的，你一个赌鬼懂什么财务？就是，我看你小子这是刚当上副厂长，你给我们立威呢是吧？厂长，他这是诬告，他是个公报私仇。李爽，
今年7月份，三环厂购进了5万颗 M6标准的螺丝，单价是2毛钱。可是，在9月份，厂里居然又购了一批螺丝，单价变成了5毛钱。这个你怎么解释？市场价格波动很正常，可能是批次不一样啊。还在这儿讲一遍。仓库的入库记录显示，这2批螺丝用的是同一个货架编号，同一个质检章。我想问问厂里的老师傅，这 M6螺丝放2个月以后，这是能生出金子呢，还是能长出花呀？M6螺丝放2个月以后，这是能生出金子呢，还是能长出花呀？宋三喜，你少他妈扬言惑众！这个我知道，这2批 M6螺丝是普通碳钢表面镀锌标准紧固件，再怎么涨也不可能到5毛。厂长，凤厂长说的没错，李厂长。李爽不仅吃回扣，还克扣我们奖金，这已经不是1次2次了。厂长，去年中秋节，每个人应该发50个奖金，但是到手了就20。是，还有春节，每个人应该发了100，但是我们就到手了50块。每次扣完，他都说这个厂里效益不好，但是李厂长他转头的话就买个新摩托车，另外人拿我们的钱去干事啊！你别血口喷人，这是污蔑！呸！哎，厂长，你一定不要听他们的一面之词啊！老刘，妈的，是不是不想干了？是不是乱说？查账可就一清二楚。杨厂长，这真的假不了，假的是真不了。我建议立刻调取财务科所有的相关账本和进货单，当众对质。杨厂长，你看，这10月份的清单附件齐全，供应商公章、质检单都合格。可是这11月份连张正式发票都没有，就一张狗血清单，上面的单价当初我就觉得这批货有问题，特意问了库管，说是竟然少了5000颗。还有，员工的工资以及奖金发放，账面上做的都是足额，可是这个签字这一栏，你看，所有人的字迹都是模仿，而且这个指纹的深浅都一模一样，这工人们的血汗钱都被他们给捞了。这都是财务科的疏漏，是下面的人没办好，跟我又没什么关系。厂长，我还看到过周文斌偷厂里的废铜废铁呢。上个月18号晚上，我亲眼看到，他和他小舅子2人把2麻袋车窗下来的铜线装面包车上拉走了呢。李爽他5月份的时候说要优化岗位，把我叫到办公室，说我家里困难，只要我肯陪他睡，他就可以照顾我。我没答应，他转头就把我调去打扫卫生。这个李爽先收了我2条烟，还给我批的入职名额，还有周文斌，他竟然克扣我们的高温补贴啊！厂长，当初我就说这机器存在隐患，李爽他说我妨碍生产。厂长，你听我说啊，这都是这群刁民联合起来诬告我的，他们看我新上任，都不服管教。一定是宋三喜不知道什么时候给了他们什么好处，才让他们这么说的。让开！裴姐，多少钱？8万，1分都不能少。8万，1分都不能少。厂长，厂长，杨厂长，我错了，
我真的知道错了，我在厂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您就看在我这么多年，您就看在我姐夫的份上，您给我一次机会，一次，就一次，我一定改。苏哥，苏副厂长，有容啊！我猪狗不如，我不是人，我永远不吃泰山，您饶过我好不好？这些年，你们喝的是工人的血，吃的是厂里的根基，不赔钱是吧？那报警吧。不能报警！别报！我给钱，8万是吧？我给，我现在给。不是8万？哎，你他妈哪来8万啊？有，怎么没有啊？你跟我姐把房子卖了，不就有了吗？那不行，那不能卖，那是我留给我家儿子的。要是不卖，没有钱的话，我们俩都会坐牢。你个杀千刀的王八蛋啊！敢动我男人，还想讹钱，老娘跟你拼了！老娘跟你拼了！哎，老婆啊，他们要逼死咱们呀！8万块钱，他要8万啊！啥？宋三喜，你算个什么东西啊你？敲诈到我们头上来了是吧？8万，你他妈怎么不去抢银行啊？李慧，来得正好，省得我再去找你。你丈夫周文斌伙同你亲弟李爽，贪污公款，坑工人们的血汗钱，倒卖厂里的设备，证据确凿。姐，他们要报警，我不想坐牢。杀人啊！这是要把我们往死里逼呀！宋三喜，你这个丧良心的，你公报私仇你！杀人了都看看呀！杀人了！还有你苏有容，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跟厂长有一腿啊！你现在这是要把我们害得家破人亡你这个不要脸的贱货！你说什么？再说一遍！李慧，你怎么这么不要脸？明明是你丈夫，他对我图谋不轨。他说的是真的？你碰过他？哎，老婆，我没有啊，他的话不能信呀，他勾引我的。你胡说！我什么时候正眼瞧过你？好啊，苏有容，你个贱人还想狡辩，自己男人不行，就想勾引我男人，老娘撕烂你的脸！敢碰我媳妇一下试试？想替你男人出头是吧？你也不看看，你男人在外面究竟有多少？他说的是真的？你还在外面找那些不三不四的？老婆，我真没有啊，他就是个烂赌鬼，他的话你也信啊？周文斌，你这个王八蛋畜生！老娘给你生儿子，还为了你跟他们撕破脸，你这个你他妈个招女人啊你！啊，你这个不要脸贱人，畜生！姐，现在不是闹这个的时候，钱8万块钱，不给钱的话，他们要真的要报警，你弟弟真的要去坐牢了呀！行，我们给，只要别让我弟弟坐牢，多少钱我们都给。老婆，我们哪来8万块钱？把房子卖了。难道你要看着小爽去坐牢啊？让别人指着小浩说他爸爸坐过监狱吗？卖完房子，我们就离婚。啊！哎，臭娘们儿，还有脸说我呢？哎，你不是就觉得人家苏有容长得比你好看，想让我在厂里面整他啊，然后把人给赶跑吗？不是你说的？
行了，狗咬狗，既然认了，就过来写字据。不能签，那房子是我爸留给我的，我里里外外总共就挣了2、3千块钱，他正好就要8万呢，你这是抢钱！周文斌，你还是不是人啊你？弟弟要是坐牢，我们家就绝后了，就是把我们往死里逼啊！你这个丧良心的，你还要不要良心啊你？媳妇，帮帮我，你不能不管我呀！我们现在可是一条绳上的蚂蚱。李爽，周文斌，3环场是容不下你们这2个蛀虫了啊！现在马上给我滚！同时呢，今天要任命苏有荣同志为3车间车间主任，立马上任。好。行啊。老东西宋三喜，我告诉你们，这梁子他妈记下来了。这梁子我他妈记下来了。你们私自更改德国机器，这事儿我必须举报。没错，厂里下个季度还有一笔50万的大订单，所有关系都是老子亲自跑下来的。到时候我都要看看你们这个破厂子怎么活！都这个时候了，还做梦呢？你们干了那些脏事，现在还想搅黄厂里的订单？哼！要是再不滚，我就叫保安了。哎，宋厂长，这他们刚才说的也对呀、要是今年这订单拿不下来，这今年这收益可就……厂长，你放心，既然我宋三喜现在是副厂长，那我就会让这3环电子厂成为业内第一。该是我们的订单，谁也拿不走。好。哎，宋厂长啊，这次多亏你为厂里挽回了损失，举手之劳而已。对了，杨厂长，我有一个请求。我们孩子现在还生着病，我想让有人这几天陪孩子去医院做手术，他的事情我来做，正好我也熟悉一下厂里的工作。行啊，孩子有病，那可是大事儿啊！再说了，厂子交到你手里，我也放心。三喜，你应该的，你和甜甜最重要，厂子里的事儿交给我就行。那你一定要注意休息，别太累了。宋厂长啊，这有容顾家，厂里边这个担子可就真压到你的肩上了。不过，李爽走的时候说的那些事儿，也确实是个问题。眼看着下个月南方机电公司召开的行业订购大会就要开始了，原来都是李爽对接，现在他走了，这个线儿也真断了。您放心，这件事情我来解决。行啊，那咱们厂100号人的饭碗就由你负责了。这次去开订购会，我带上你。杨厂长，您不必担心，咱们就算是去，也不是求人施舍，而是跟他们平等合作。这种级别的订单，我还没放在眼里。50万而已，还不够我曾经下一次驻点的1/10。只是这次，这些钱，我要堂堂正正的。从此，艾丽莎和国王就回到了城堡，过上了幸福的生活。爸爸，然后呢？
公主的爸爸真的变成好国王了吗？后来啊，他发现重要的不是他的王国有多大，而是他的公主和皇后能够平安快乐。妈妈，我想吃苹果。好，妈妈都给你削好了。爸爸妈妈，我现在虽然生病了，但我觉得比以前开心。傻孩子，生病哪有开心的呀？因为爸爸现在会一直陪着我，不会突然发脾气，妈妈也不会偷偷哭了。护士阿姨说我很快就能好起来了，就能去幼儿园，还能和爸爸妈妈一起去公园玩。甜甜说的对，以后爸爸会一直陪着你们。等你好了，爸爸就带你们去最大的公园坐旋转木马。好，拉钩，爸爸不许骗人。拉钩。如果爸爸骗甜甜和妈妈，就不许说，我们都相信。可以哈，这边弄快一点啊。宋厂长真神了，按他说的改动几处，这老伙计啊跑得又快又稳，废品率都下去一大截呢。主要人家肯交代真本事，不藏私。这个月的奖金就能多不少。我这玩的学费啊，今年算是有着落了。是啊，哈哈哈哈！三喜啊，厂子交给你，我算彻底放心了。你看大家干劲十足，你放手干，厂里边支持你。是大家伙都肯干，这个技术底子也都在，我呢就出了点主意。妈的，这2天累死我了，总算把老娘和小孩都安顿好了。姐夫，这次真的多亏了你啊！你放心，等我喘过这口气儿，东山再起，我肯定给你2倍啊，不，3倍的补偿给你。妈，都怪宋三喜这不该死的王八蛋！我告诉你啊，小子，咱们俩现在可是一条船上的，都被宋三喜那个挨钱道的害得一无所有。哎，别喝了，我问你，你想不想报复同学？啊？你想不想把他踩在脚下？你想不想把咱们失去的一切都拿回来啊？你想不想把他踩在脚下？你想不想把咱们失去的一切都拿回来啊？姐夫，你说我该怎么做？只要能弄死那个宋三喜，我做什么都行。过2天，行业电工大会，我都打听清楚了。到时候，南方机电厂的孟总会准时出席。哎，你之前不是和他身边那个秘书孙华吃过几次饭吗？啊，这样吧，到时候我们去找孙总拿点投资，我们也盘个场和他竞争。我要让宋三喜那个臭王八蛋一个订单都拿不到，我要让他身败名裂，久世不得翻身。在你身邊，路雖遠未疲倦，伴你吻行一段天。拿来吧你！宋三喜，脸皮挺厚啊，没想到你还真敢来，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是什么尿性。这种地方也是你这种乡下野狗配得的。3环电子厂，一个快倒闭的垃圾场，也想来南方机电的厂子，
讨口饭吃。我说哪来的2条被赶出去的狗在这儿叫？怎么，主人家不要了，跑到这儿来摇尾巴找新主人？宋三星，你他妈狂什么？没有老子以前的关系，你们连大门都进不来。信不信老子一句话就可以让保安把你们像垃圾一样给扔出去？嗨，三贤、杨娟儿，你也别怪我不念旧情，只要你们现在下回给我口头道个歉，我些许心情一好，还能赏你们进去咂巴口汤，让你们进去开开眼。连你们这种把房子都卖了的丧家之犬都能来，我们怎么就不能来了？少这么做强做事啊！我告诉你，今天可是南方机电厂在华北地区总代理商孟总的招商会。哼，我觉得孟总他是绝对不可能把订单交给你的人。哼，别做梦，这样呢，赶紧滚蛋！哎呀，这怎么老是有狗在这叫啊？就是，还2条，吵死人喽！嘿，老不死的，找死呢！保安，保安，保安呢？哎，我跟你说，原始在地，绝对是逃毛了。孙秘书，真是百闻不如一见。哟，杨厂长，幸会幸会幸会。这位是宋副厂长。我知道你，手艺不错啊。孙秘书，可就别幸会了。这位杨厂长和宋副厂长还在守着那堆垃圾当宝贝呢。孙秘书，给您介绍一下，我跟李总刚刚盘下了永兴精密制造厂，那可谓是要技术有技术，要资金有资金，跟某些靠垃圾设备生产，连工资都发不下来小破厂，那根本就不是一个档次的。哎，周总、李总，这三环厂毕竟是个老厂嘛，虽然厂子旧，技术落后了点，但杨厂长这种坚持不懈的精神还是值得鼓励的嘛！啊，鼓励孙秘书，他们三环厂有的技术，我们也有。对呀，他们三环厂那个什么核心机床 VQ1983那都是葫芦棒，早他妈过时了。哎，还有他们的主控，造出来的零件连公差都超标。试问各位，这种垃圾小厂做出来的东西，大伙谁敢要啊？你血口喷人！我们的产品质量根本没有问题。上一边去！我说你们哪来的自信？看来你们不光是贪污克扣，还敢盗取核心机密。说我们偷，有证据？哼，还真是冥顽不灵。是谁跟你们说，我们三环厂现在用的还是以前的技术？哎，两位别激动嘛，这技术不是靠嘴巴说的，大家心里都有一杆秤。你们厂虽然落后了一点，但今天这个时代，竞争压力很大的，八成你们厂这辈子是没戏了。孙秘书说的对，光靠嘴说确实不行，所以我也懒得跟你废话。孟总呢？他什么时候来？宋三喜，你算个什么玩意儿？孟总可是日理万机，也是你想见就能见的。这是我们新生产出来的零件，和三环厂的一模一样。我们永兴虽然是新厂，但设备也都是新的。作为诚意嘛，我们一枚螺丝会比三环厂现在的标准报价低15%，还不止呢。
而且我们承诺，我们的交货期要比正常缩短10天，质量绝对不低。价格优势明显，交货期也有保障。周总、李总，看来我破脸啊！他们这是低价位抢市场，他这点钱只够覆盖成本。孙秘书，我有一个问题。什么问题？我想问问贵厂生产的这批螺丝，长期稳定性、抗疲劳系数、具体设计指标是多少？在满负荷工况运行下，它的最低寿命是多少？这些数据你们拿得出来吗？这个，哦，技术指标嘛，当然有。按照行业的标准和我们内部的要求，在标准的工况下，它的使用寿命不会低于2万小时。抗疲劳系数要求也能达到标准的3级。听见没？标准3级。哦，是吗？但据我观察，你们生产的这枚 M6螺丝，为了压低成本，把镍镉含量控制在标准下限，甚至是略低。热处理不够，为了降低温度、节省能耗，甚至是省略了最关键的一步——应力消除工艺。哎，行了，左三喜，上一边去吧，你懂个屁呀！所以，你们生产的这枚螺丝，它的使用寿命不会超过12000个小时。它的使用寿命不会超过12000个小时，比行业标准低了40%的路程。内部金属疲劳裂纹会提前产生扩散，产品故障率可不是成倍数增加，而是呈几何数上升。李总，你用低于成本价15%的价格抢订单，是因为你在偷工减料，缩短工艺流程。你这可不叫让利啊！你这是在给南方机电的生产线埋下一颗颗不知道何时会爆炸的地雷。宋三喜，你他妈血口喷人！我们永兴用的全部都是国标正品材料，工艺也都是全国大厂的标准流程。你一个烂赌鬼，懂什么金属疲劳？宋副厂长，在这样的地方说话是要讲究。既然这样，那就把你们这批螺丝对应的质检报告、钢厂出炉批次证明、热处理工艺完整曲线这些证据全部都拿出去。哦，不用太多，近3个批次就可以。这个我忘带了，谁出门会带那种东西啊？是没带呢，还是不敢拿出来？那就是忘带了。那谁出门会带这种东西？我告诉你啊，通过专业设备才能检验出来报告。你宋三喜，肉体凡胎，用眼睛就能测得出来，你他妈当我们白吃了？我不是在嘲笑你们智商低，而是因为我的眼睛就是尺。你们拿不出来，可不代表我拿不出来。孙秘书，这是我们的螺丝。哎呀，这还用看了啊？你们厂子生产出来的东西，不过是一堆工业垃圾而已。你连看都没看，怎么知道是不行呢？啊！你凭什么一句话你就把我们？就凭我是孟总的秘书，就凭我能够决定把订单给谁，就凭我能够决定把订单给谁。嘿嘿，老东西，孙总发话了，你们人事垃圾，产品垃圾，厂
厂子更是垃圾中的垃圾。看来你们南方机电也不过如此。你在说什么呢？宋三喜，记住我的身份，这里是南方机电的会场，只要孙总一句话，就能让你们那破厂全他妈都给饿死。诸位，我们三环电子厂可以保证，我们生产出来的每一个螺丝都能够达到行业的最高标准，良品率不低于99.999%。如果诸位不信，包括你们南方机电，可以拿出你们的成品来跟我对比。宋三喜，你少他妈唬人了！什么标准，什么良品？我李爽可是正经大学机械专业毕业的，你这种东西，老子也能做得出来。没错啊，我小舅子那可是正儿八经的高材生，他什么没学过？你个臭屌丝，不知道从哪儿抄来的配方，搁那蒙骗孙总。宋副厂长，你们现在的态度让我很不满意。像你们这样的人生产出来的东西，肯定也是个次品。哎呀，宋三喜，自作孽不可活呀！现在如果你们能跪在地上学2声狗叫，些许孙总还能放你们一马啊！我说你到底懂不懂技术？他们的价格便宜，那是偷工减料换来的。我们这东西，那才是能让设备延长寿命的正儿八经的东西。你不能只看眼前的便宜呀！杨厂长，你在教我做事吗？啊，这采购标准是你说了算，还是我说？那原来李闯在的时候，那订单不都是我们的吗？现在他不在了，更何况，如果不是李总在这儿，你们两个有什么资格出现在这儿？啊，孙秘书，我说你怎么能跟他们两个混到一起去？原来你们是极度破碎。你，看来这单生意你做不了主。去，把你们孟总喊过来，让他当面说。宋三喜，你他妈玩失心疯了吧？孟总的名字也是你配提的。宋三喜，你敢对孟总出言不逊？保安，把他们2个闹事儿的给我轰出去！谁在这闹事？谁在这闹事？孟总，您来的正好啊！您可一定要替我们做主啊！哎，就是这个宋三喜啊，他在这里招摇撞骗，还污蔑我们有戏。对，哎，就是这小子啊，他胆敢冒犯您呢。还有这个老东西，他也不是什么好玩意儿，也不能放过，把他们都赶出去。哎，只有我们有心对您才是真心实意想跟您合作的。哎。哈哈哈！你玩完了，王工啊，可是南方机电厂的高级工程师，什么呀，不过他的眼睛，看好吧你。这表面光泽度，这金属流线，还有这顶部过渡处的 R 角处理，这工艺竟然已经达到了德标规格。这位宋先生，你们这螺丝是怎么做出来的？一点材料配比上的调整，加上几道特殊的复合热处理和表面强化工艺。就这工艺呀，我们这单价只是普通标准件的2倍，这要是放到外边，10倍都不止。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就你们三环厂那几台破机床，怎么可能造得出来这种东西？哦，
一定是他不知道从哪个外国厂里偷出来的样品。是啊，孟哥，王公，您不能再上当了啊！他就是个烂赌鬼，他懂个什么技术呀？他是绝对不可能造出这种东西来的。废物还真是废物，你们自己造不出来，可不代表别人也造不出来。孟总，这就是总部那边一直想要的质量。如果你能拿下这笔独家订单，啊不，拿下这个技术，那在总部那边肯定就能站稳脚跟，说不定还能成为副总。哎，孟哥，你别呀，订单不能给他们呀！哎，王公，您是不是看错了啊？哎，孟哥，孟总，您息怒啊，是三环厂他们。孟总，你为什么打我们呀？我们不也是为公司？打你是因为你在教我做事儿，而打你是因为你差点害得我失去了三环电子厂这个优质合作伙伴。宋三喜，这个技术你开个价。抱歉啊，这是我的个人专利，不卖。如果想要合作的话，可以拿订单来。宋三喜，你他妈别给脸不要脸了！孟总买你的技术那是看得起你啊！你别真以为自己走了什么狗屎运弄出来的配方，还真当自己是香饽饽了呀！废物！在我手里，这项技术还只是最基本。下个月的全球公费，我会拿出更精尖的技术。所以，要不要合作，就看你自己选择了。孟总，你可别信他的，他能有什么技术？就这个螺丝，我们也能造出来。给我订单，我能给你最低的价格。是啊，孟总，那制造精密零件我们也是专业的。哎，那这样，您给我们1个月啊，不，就1周，我们绝对给您完整复刻出来。孟总，这李总可是学机械出身的，这个宋三喜就是一满嘴跑火车的家伙。够了！我不清楚三环电子厂，我还不清楚这两个家伙吗？啊！既然你这个专利不卖，那这个一笔价值50万的订单，还希望三环厂能同意我的合作请求。如果这批货都能达到这个标准，我们会继续追加1000万的订单。继续不是孟总，这笔订单可是要给上海那边他们。在质疑我？宋厂长，这是我能够拿出的所有的成果。可以。士别3日，咱刮目相看呀！宋厂长，我都已经有些看不透你了。你现在不也是孟总？来，我们赌一场，就摇骰子比大小。我说过，我不会再赌了。而且我劝你，趁早进分析水。你赢了我再说。哈哈哈哈哈哈！
从现在起，关掉我名下所有赌场。独自在顶峰中，冷风不断地吹过我的寂寞。爸爸，你会一直对妈妈好吗？那当然了，你们都是爸爸的公主，妈妈是大公主，甜甜是小公主。有容，下个月你和我一起去上海吧。我也没见过什么世面，而且还得照顾甜甜呢。妈妈，你就去吧。刘老师今天悄悄跟我说，他可喜欢我了，问我愿不愿意去他家里住几天。他家里有个超级大的书柜，还有个小院子。我想和刘老师一起住。甜甜是最勇敢的孩子，我就在刘老师家等着你们。甜甜会自己刷牙，自己睡觉，还会给刘老师的花浇水。听到了吗？咱们的小公主都发话了。这个峰会是3环场推开世界大门的敲门砖，这第一声，我想和你一起敲敲。可是杨厂长不是要跟您一起去吗？杨厂长这次他先不去，最近厂里生产任务重，得有人看着，而且他也准备退休了。他说等我这次回来就让我当新任厂长。好，那我跟您一起去。哎，甜甜，甜甜啊，你干嘛去啊？甜甜是大孩子了，今天要自己睡觉。甜甜，你慢点儿。亲爱的，你慢慢飞，小心前面带刺的玫瑰。亲爱的，你张张嘴。放心，有我在。喂，三喜，你们到了吧？我刚才打听的消息，我得告诉你。什么消息？德国海森堡就是咱们那个机器的厂家，他们中国区域的负责人陈汉斯也会去。另外，我听说李爽和那个孙华呀也会去，你一定得小心点儿。好，我知道了。他们两个贱人还真敢来这种地方！乡巴佬进城，还以为什么歪门邪道就能上天了啊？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地方。那个汉斯先生之前可接触过，他呀就不喜欢那种不按套路来的土鳖。孙总，您放心，今天在汉斯先生面前，我们一定要他颜面扫地。有容，还记得我之前跟你说的那句话吗？记得，咱们
是来成为主角的。材料看起来还行，但是工艺稳定性、数据有国际认证吗？估计还是国产3、5成品。3款电子厂冒出来也挺怪。这小破厂子怎么能进国际峰会？该不会是走什么后门吧？哟，就这几个破螺丝，你怪不得听瓦孙总说你们是垃圾。没事，他们现在看不起我们，等会儿咱们让他们高攀不起。哟呵！这个不是我们的宋大副厂长，不是苏大主任吗？哎呀，这展位讲究啊，挺别致啊。我们找了这么久都没找到，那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是厕所呢。地方这么小，和别家的相比，就是个厕所。哎，对了，宋副厂长都在这儿站了半天了，有人来问价格。可别颗粒无收啊！哎，要不这样，我发善心，照顾照顾这小作坊的声誉。怎么，又傍上新主子了？还是说费尽心思的进来想跪舔杨大人？宋三喜，你他妈骂谁是狗呢？啊？秀宋的。差不多得了啊！还真拿自己当盘菜，在这个地方你还敢这么狂？哼，还真以为这是一小破厂啊！就是，一个靠赌博耍手段上位的下三滥，也配在国际场合大放厥词啊！狗叫的再响，也终究不是狮子。你们除了满嘴喷粪、跪舔洋人之外，还会做什么？哦，对，还会偷厂里的废料，做假账，坑工人的血汗钱。哎呦，汉斯先生，什么风把您给吹了？哎，不过您来的正好。就是这个厂子，之前对咱们贵公司有过非常恶劣的行为，这一点我必须向您举报。什么行为啊？汉斯先生，我来和您说吧。情况是这样，这家名为3环的小厂，在他们之前的业务经常使用非标准甚至违规的操作手段。让没有经过系统培训的女工竟然私自拆卸贵公司所生产的精密机器的核心板。更过分的是，他们在维修过程当中竟然使用飞线这种极其不稳定的操作方式，试图改变原厂设计的安全回路和故障检测，这完全是对机密设备的泄露，这更是极其危险和不负责任的行为。你们真的做了他说的这些？陈先生，在您和您代表的德国技术眼里，是不是不按照手册上的操作都叫做泄露？是不是你们理解不了，或者说不愿意去理解的解决方案，都是低级和危险的？你们所谓的德国技术，真的有那么先进吗？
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我们不先进，那谁先进啊？当然是我们。你们引以为傲的工业体系正在被我们逐步的侵蚀，这就是最好的证据。这是我们目前最先进的工艺技术，目前还没有对外公开。你是怎么得到的？当然是我们做出来的。这个很简单。你知道这枚螺丝腐蚀耐受参数是多少吗？你知道它的应力集中系数需要控制在什么范围内才能达到它的疲劳极限吗？这都是我们实验室3年的数据。腐蚀耐受参数。如果采用双向不锈钢基材，配合特定的钝化层成分，与梯度热处理，你口中的参数只是入门线。至于应力集中，真正的工艺不在计算手册里，你们太依赖标准。陈先生，你们心里一定在害怕，害怕别人用你们想象不到的方式造出你们引以为傲的东西。你胡说，汉斯先生，当时我们就怀疑，现在您来了，我们更加确定，他一定是用了什么下作手段，偷取了你们的机密。你们绝对做不出这种东西。这位先生，你最好解释清楚。如果你们窃取了我们的机密，那我们绝对不会放过你。真是傲慢又盲目自信。好啊，如果说 M6 螺丝是我们抄袭你们的机密，那这个呢？那这个呢？不就是一个破齿轮吗？怎么好意思拿出来？我还以为你有多厉害呢，现在原形毕露啊，不装了。这不可能，非晶合金，明明这种材料现在还只是一个概念，你怎么可能做出来？你们做不到，可不代表我们也做不到。我还要看看检测报告。没关系，这上面只有最基础的表征数据，他们看不到核心机密。这强度、延伸率、延误实验，怎么可能？你们只不过是一个小工厂，我不相信。除非你能拿出你们具体的工艺细节和配方。对，你拿出来呀！啊，不然大家伙怎么知道你是不是伪造？你们在做什么梦？汉斯先生，他拿不出来，那这份报告绝对是有问题。就是，汉斯先生，他就是个骗子，不要再信他了。之前我就是他们厂的副厂长，有这么好的技术，我怎么可能不知道啊？宋先生，你也看到了，想让我们相信，您必须拿出来更有力的证据，不然得不到我们的认同。认同？我堂堂华夏，何须他人认同？大国实力，待一切。大国实力足以说明一切。立刻联系总部专线，现在马上！汉斯先生，现在德国是深夜，而且这个级别的专线，那份报告和那个华夏人的理论，这件事实在太重大了，它可能会带来全新的技术变革，总部必须第一时间知道。这个陈汉斯，看样子真相信了那臭小子的报告，不能让他联系总部。
若是陈汉斯真被骗住了，那还有我们什么事啊？必须组织他们，把话说清楚。他宋三喜绝对不到家。到。韩先生，等会儿。三思啊，你可千万不要上当啊！是啊，汉斯先生，那宋三喜那人，我们太了解了。他最擅长的就是故弄玄虚、造假骗人。那份报告100%有问题。我就是干工业的，什么花花肠子没见过。他就是摸准了你们对技术数据的认真，所以他才特意炮制了这样一份文件。您相信了，在传回总部，这岂不是闹了笑话？闭嘴！如何辨别技术真伪，还需要你们来教我吗？海森堡的严谨是建立在数据和事实之上，而不是像你们这样毫无根据的揣测、人身攻击，甚至令人作呕的谄媚。不要让这些噪音耽误正事。不是，宋三喜，你行啊，居然把这德国佬唬得一愣一愣的。你以为你攀上高枝了？我告诉你，没用。只要我们在国内放出话去，说你用不正当手段窃取商业机密、伪造数据，你看看还有哪个正经厂家跟你合作的？宋三喜，你的东西卖不出去，那也就是一堆废纸。你等，展会一结束，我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寸步难行。你们够了！张口闭口就是封杀，背后搞小动作。你们除了这些下三滥的手段还会什么？三喜他靠的是真本事，你们这种人这辈子也比不上他。东西就在这儿，随便你们看，随便测。但这些就是比你们造出来的工业垃圾要强10000倍。行业内就是因为有你们这样的垃圾，才变得如此肮脏。之前我怕你们，是因为我要顾着甜甜，顾着家，但现在我不怕了，因为我丈夫行得正，坐得端。你们想诬告、泼脏水，尽管来，看最后是谁死。我媳妇儿说的对，谁看不惯三环，尽管放马过来。谁看不惯三环，尽管放马过来。你。首先，宋先生，我代表我个人向您对之前的不敬表示歉意。其次，宋先生、苏女士，我已与总部技术执行委员会进行了紧急联络，基于初步判断，总部授权于我，正式向贵方提出意向。海森堡精密集团希望以极具诚意的价格，全面收购贵厂该项核心技术的相关知识产权、工艺参数以及研发团队。至于价格，可以确保宋先生和苏女士以及你们的家人，甚至整个研发团队立刻实现财务自由，并且可以享受国际顶尖的研发环境。我的天，海森堡集团直接挖整个团队，这怕是几千万都愿意拿出来啊！如果现在他立刻接受，我都能理解。是啊，这可是一步登天。三环只是一个小工厂，我不信他会拒绝。首先，感谢海森堡的认可，你们的条件确实令人心动，但我是华夏人，这个是华夏技术，所以无论多少钱，我们都不卖。所以无论多少钱，我们都不卖。他居然拒绝了！宋先生，或许是我表达不够清楚，我刚才还没有说具体的数字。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不卖就是不卖。宋先生，在您做出最终决定之前，或许您应该听一下。为了表示我们对这项技术的最高认可，以及我们最大的诚意，海森堡愿意付出什么，我们
愿意出这个价格？1000万？不可能！海森堡看上的东西至少1个亿！1个亿，就为了买他这点破技术，疯了吧？1个亿啊！这可是1个亿啊！不是，那宋三喜居然卖到这么多钱？是1亿欧元。什么欧元？这岂不是10亿人民币？我的天，我没听错吧？10亿，买他的，一个破齿轮！不是，他就是个烂赌鬼，他凭什么？陈先生，我想您可能搞错了一件事情。我不卖，不是因为我在待价而沽，也不是因为我不缺钱。事实上，不怕您笑话，在不久前，我还因为欠下2万块赌债，差点家破人亡。您开出了1个亿，但是对于我来说，不论是1亿欧元，还是10亿，甚至是100亿，我都会拒绝。不论是1亿欧元，还是10亿，甚至是100亿，我都会拒绝。第一，这1枚齿轮不仅仅是一项技术，一个配方，你们想买断的是这项技术背后可能带给华夏成千上万家像三环厂一样挣扎求存的普通企业的希望。第二，对于你们而言，你们想要扼杀的是未来的华夏工业体系可能不需要再仰人鼻息，不用去高价购买你们核心部件的可能性。第三，这是在华夏的工厂里用华夏的设备，由华夏的工人和工程师为了我们自己的需求流着泪熬着夜一点一滴摸索出来的东西，所以卖是不可能卖的。宋先生，我非常敬佩您的坚持，可是理想需要现实支撑，难道您就真的不再考虑考虑吗？哪怕为了您自己和家人。陈先生，谢谢您的好意。我们三环厂的工人跟着我们熬过了所有艰难的日子，不是为了看厂长把技术卖个好价钱，然后去国外享受的。放屁！三喜，苏有容，你们俩给这儿一唱一和的，演给谁看啊？真他妈恶心到家了！就是，少偷唱口调。你宋三喜是个什么货色，什么德行，大家伙谁也不知道。你就是一个臭烂鬼，一个输了只能卖老婆的废。哎，我就不信了，就凭你也能造出让德国佬都眼红的技术，你滚一边去吧你！宋三喜，你为什么不卖？是不想吗？他是不敢。哼，他那个技术来路不正，他怕一深究，把所有的底细全都被翻出来了。到时候可不是挣钱那么简单，而是牢底坐穿。哦，对，坐牢。汉斯先生，你可千万别再被他给骗了。我们实名举报，他宋三喜在厂里就搞不正当竞争，而且他的技术和数据绝对都是伪造的。哦，对了，还有他的老婆苏有容，之前在厂里就……你找死！你们都看到了吧？他竟然敢在光天化日之下打人！就这种人，他能做出什么东西啊？李爽，你闭嘴吧！你们这些人除了贪污工厂财产、欺负工人，差点让工厂倒闭的蛀虫，有什么资格污蔑三喜，污蔑我们厂的努力？诸位看到了吧？这就是为什么我说这项技术的根必须得留在这里的原因之一。因为在我们这片土地上，迈向高处的每一步，我们不仅要攻克技术难关，还要时刻提防着这些从阴暗的角落里窜出来，想要把你拽回泥潭，甚至是想把你腿打断的老鼠。他们不懂技术，不尊重劳动，在他们的眼里只有利益和记恨。他们不相信有人能够靠自己正经本事站起来，
所以他们就用他们那套肮脏的逻辑去污蔑、揣测一切他们理解不了的光明。所以我的回答依然是不变，并且我更加肯定，卖给多少钱都不卖，因为这项技术，它不仅属于三环场，更属于每一个相信我们国家能够反超的人，这才是它真正的价格，也是任何货币都无法衡量的价格。宋三喜，我告诉你，你别得意，你拒绝他，可是海森堡，你得罪了国际巨头，你完了！我倒要看看以后谁还敢跟你合作。你的技术再好，没有市场就是一堆破铜烂铁，还有你那些见不得人的老底儿，我们一定要全都给你揭穿！给老子等着！住口！这3个丢人丢到国外还嫌不够吗？董厂长，这位是南方机电的赵建国，赵董事长。赵总一直在关注着展会，也听说了刚才的事。宋厂长，刚才的一幕我都看见了，也听见了。我代表南方机电，也以一个老工业人的身份，表明我们的态度。你们所研发的这项技术非常了不起，更重要的是，你们拒绝天价收购，愿意把根留在国内的这种骨气和情怀，更了不起。我们南方机电更愿意帮助像三环厂这样有骨气、有真本事的民族企业。如果你们愿意，我们可以考虑战略投资，帮助三环厂扩建升级，为你们提供渠道、技术、部分精密加工设备等全方位的支持，为你们的发展路上扫清障碍。多谢赵总。我们的目的只有一个，尽我们所能帮助三环厂把这项技术做大做强，真正的留在国内开花结果。赵总，你一定要明察呀！三环厂这三环厂和宋三喜有很多问题啊，他们。林爽、周鸿兵、孙文华，你们3个涉嫌职务侵占、商业欺诈、诬告陷害等多项罪名，证据确凿，现在需要配合回去介入调查。不，这个张同志误会啊，这都是误会，我是被逼的，是宋三喜，他诬陷我的。苏哥，宋厂长，还有苏大主任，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我求求你们了啊！给警察同志说2句好话，叫他们饶了我吧啊！孟总，孟爷，我们就是一个误会，天大的误会啊！我们就是竞争关系，有点小摩擦而已，您就多说句好话，我以后会好好做人的。孟爷。哼，早知今日，何必当初？警察同志，如果需要提供证据，我会全力配合。好，带走。苏哥，警察同志，这都是误会啊！宋厂长、苏工，后续的具体事宜我会安排专人和你们联系，放手去干。有什么困难可以直接找我。谢谢赵总，我们一定会全力去做的。行啊，宋厂长，以后飞黄腾达了，可别忘了我啊！宋先生，再次表示歉意，希望以后我们还有机会合作。多谢陈先生，希望如此。做主角的感觉怎么样？讨厌，这么多人看着呢。做主角的感觉我很喜欢，但是我有点想甜甜了。走，咱们回家。
那一栋我觉得还不错啊。这个其实甜甜，告诉爸爸，你喜欢什么样的房子？爸爸，我觉得我们现在住的房子也挺好。如果再有一个更大的阳台，让妈妈种好多好多花，再有一个小房间放甜甜的洋娃娃和故事书，就更好了。行，那咱们就买带大阳台的，还要有一个玩具房，里面堆满了甜甜的玩具和故事书，好不好？好耶，谢谢爸爸。你呀，就知道乱花钱。放开我！我没偷，放开我！救命！苏大喜，小柔，快救救我，帮我说句话呀！我呀，小奥和甜甜以前是同学，你们快救救我，我不能被抓！宋先生、苏女士，你们认识这位？不认识。那就办手续办刚刚看好的那套。好的。走。杨厂长，哎，您不是享清福去了吗？怎么还开上出租车了？你那份分红我可没少你的哈。享什么清福啊？干了一辈子了，猛然真闲下来呀，这浑身难受，骨头缝都是痒的。这开车，哎，到城里转转，看看城里的变化，找人唠唠嗑，总比闷到家里强。哎，这是去哪儿啊？上车，今天老厂长免费送你。好嘞，回家。走。